1976年的7月和9月，NASA 的2部火星探测器海盗1号和海盗2号分别成功地在火星表面着陆，在他们的身上都带了同样的生命科学实验模块，用于探测火星上是否存在生命。而且他们都先后用同样的试验方法发现了火星上可能存在生命的证据。但为什么后来 NASA 却否认了这点呢？大家好，这里是土拨鼠杂技的 YouTube 频道。今天我们就来一起讨论一下海盗号火星探测器曾经发现火星上可能存在生命这个话题。1965年的7月，美国的水手4号探测器第一次成功地飞掠了火星，并向地球发回了21张火星照片，成为第一个近距离拍摄火星的探测器。从那个时候开始， NASA 就打算派遣无人探测器登陆火星的表面去进行实地探测了。 NASA 想要探测的范围非常广泛，从天气情况到土壤成分，从地质构造到地震活动，几乎是应有尽有。但在这些探测中，最大胆的无疑就是在火星上寻找地外生命的线索了。随着火星探测项目内容的细化，探测火星生命逐步在众多任务中占到了最重要的位置。因此，生命科学实验模块就成了2个海盗号探测器上最为重要的实验设备。看到这儿，您可能会问，这2个探测器上都配备了什么样的探测设备呢？在硬件上，生命科学实验设备包括了气象色谱仪和质谱仪这2个必不可少的仪器。它们能够从被加热后的火星土壤样本所释放的气体里检测出所含化学元素的成分。在软件上，基于上述2个仪器，科学家们设置了3项生物实验项目。这3项实验分别是气体交换实验、热分解释放实验和标志物释放实验。这些实验都遵循以下的理念，那就是所有生命都会从外界摄取物质和能量，然后通过自身的生化反应将其转化，最后再将这些代谢产物排出体外。科学家们认为，如果火星上确实存在着生命，而且火星生物还跟科学家们设想的一样，有摄入物质和排出物质这样的生理活动的话，那么就只需要比较周围环境里不同化学成分在一段时间内发生的变化，就能够确定其中是否有生物的存在。正是基于这样的想法，科学家们让成功登陆火星的海盗号探测器携带了人们精心准备的生物培养液。当海盗1号刚刚在火星表面站稳脚跟之后，科学家们就立马操作探测器上的机械臂，开始在火星表面采取土壤样本了。采完样本之后，第一个进行的就是气体交换实验。具体的实验过程是这样的：海盗1号先是把火星土壤样本装进探测器的实验舱内，然后用自己携带过来的氦气来替代原本在实验舱里的火星大气。接下来再把培养液喷到这些火星土壤上，然后再加入纯净水。做完这些动作之后，海盗1号就开始用色谱仪和质谱仪持续不断地对实验舱里的大气成分进行监测。科学家们认为，如果火星土壤样本里存在着生物，那么这些生物在代谢了科学家们提供的营养物质之后，就很可能会代谢出可以检测得到的代谢物。但遗憾的是，经过一系列的测试之后，科学家们得到了否定的实验结果。第1项实验宣告失败，不过没关系，还有第2项热解释放实验呢。这次科学家们让探测器在火星土壤中加入水，并提供人造光源和用碳14标记过的火星大气。大家请注意，这项实验和第1项实验最大的区别就在于，第1项实验使用的是氦气来替换火星大气，而在本实验中只是把火星大气中的一部分二氧化碳用探测器带来的含有碳14标记物的二氧化碳来替代。经过数天的培养，再把实验舱里的气体全部抽出，然后
再把剩余的火星土壤样本加热到646度，检测土壤因灼烧而产生的气体，看看其中是否含有碳14。如果说第一项实验是检测是否有生物排出代谢产物现象的话，那么第二项实验是在检测是否有生物摄入物质的形象。由于火星大气中二氧化碳的占比超过了 95%， 因此 NASA 的这种实验方法对样本的影响更小。但是实验结果非常不幸，完全没有碳14被检出。现在所有的希望都集中在了第三项实验标志物释放实验上。这项实验其实和第一项气体交换实验比较类似，也是给火星土壤注入培养液，只不过这次科学家在培养液里加入了放射性碳14。在实验过程中，依然对实验舱里的气体进行持续的监测。科学家们希望借此能够找到哪怕是一丝一毫的生物代谢迹象。结果在短时间内，他们就从实验舱的空气中检测到带有放射性碳14的二氧化碳出现了。火星土壤样板里的某些物质似乎对培养液有了反应，摄取了培养液里的碳14，经过代谢又把它释放到了实验舱内的火星大气中。而且在整个实验过程中，相关的指标还在持续的攀升，这就否定了有些人对实验设备故障的怀疑。这个结果也很容易导向一种大家都很期待的结果。但此时的科学家们还保持了相当的清醒和谨慎，他们还在等待最后的一个实验步骤，那就是再等待1周的时间，随后对包含土壤样本在内的整个实验舱进行整体加热，并在经过加热处理后的火星土壤样本上重复进行刚刚取得成果的标志物释放实验。科学家们这样做的实验目的是想排除因为非生命因素而产生放射性二氧化碳的可能。他们认为，经过加热后的样本中肯定已经不包含任何生命物质了。如果在经过处理的样本上重复同样的实验，没有放射性二氧化碳的产生，这也就说明之前的二氧化碳肯定是和生命有关的活动了。结果正如预期，这次没有放射性的二氧化碳产生，于是结论就真的导向了任何有可能摄入培养液的东西都在加热时被处理掉了。这个实验结果让这项实验的首席科学家吉尔伯特·莱文兴奋不已。在他看来，火星生命已经找到了，它就存在于随处可见的火星土壤里。但事实真的是这样吗？负责解释释放实验的科学家诺尔曼·霍尔维茨对这个结论坚决反对。他认为这种现象不过是火星土壤里的氧化物和培养液里的碳化合物发生了化学反应的结果。尽管2个月后到达火星的海盗2号也用同样的实验方法取得了同样的实验结果，但依然未能改变霍尔维茨的观点。从此，莱文和霍尔维茨就站到了坚决的对立面上，一个号称在火星上已经找到了生命，另一个则坚称根本就不是什么生命，而其他的科学家，包括 NASA 的态度也在其中摇摆，从来不给一个确定的结论。我不太清楚您听到这些之后会支持哪一方，但至少我会觉得，如果培养液里的碳化物真的会和某些氧化物发生化学反应，这应该很容易被科学家们所预测，并在地面进行复现实验吧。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那么科学家为什么还偏偏要选择这个实验来做火星生命实验的关键实验项目呢？所以理性让我更愿意相信莱文是对的。奇怪的是，打那儿以后 NASA 就把工作重点转到了近地轨道，难道真的是为了和前苏联进行军备竞赛吗？而且让人感到怪异的还远不止于此。1980年，海盗2号因为电池失效和地面失去了联系，电池故障让人们感到非常诧异。要知道，这2个海盗号探测器使用的都是钚238放射性衰变核电池，这种核电池能让海盗号在火星上工作几十年。
1977年发射的旅行者1号探测器上带的就是波尔38放射性衰变核电池。时至今日，尽管供电能力大幅下降，但它依然能够为旅行者1号上的关键用电设备供电，让旅行者1号能够接受来自地球的信息。更容易让人产生联想的是1982年，就在海盗1号仅仅在火星表面工作了5年之后，一行错误的代码被从喷气推进实验室发往火星，导致海盗1号错误地把天线转向了背向地球的方向，从此就永远地和地球失去了联系。要知道，此时的海盗1号正处于工作的巅峰时期，像海盗号这样的探测器导致失效的原因，要么是设备故障，要么是电池耗尽。而2个海盗号在火星上着陆之后，他们的设备都是良好的。现在海盗2号因为电池故障停工，海盗1号又因为误操作而失联，这样的结果不禁让人苦闷，也让人产生很大的怀疑。直到今天，海盗1号依然孤独地待在火星的表面，它的天线对准的是一片红色的火星沙漠，仿佛还在等待着最后的指令。而真相呢，也依然地等待着被大家所揭示的一天。不过，值得欣慰的是，有关火星生命探测的脚步最终还是没有停下来。20世纪90年代末，火星探路者号探测器着陆火星，新一轮的火星探测逐步展开。在新世纪，人们开始向往殖民火星，火星探测的热度不断的上升。在后面的节目里，我会向大家介绍，在 NASA 的计划中，火星取样返回将会怎样的实施。好，关于海盗号对火星生命的探测，今天我就向大家介绍到这里。不知道您在听了之后有什么想法，欢迎您给我留言，咱们可以一起讨论。在节目的最后，我提醒您，这里是土拨鼠杂技的 YouTube 频道，请您订阅我的频道，打开小铃铛，这样您就能收到我节目更新的通知。同时也欢迎您转发、评论、点赞。咱们下期节目再见。